什么路跑活动看板竟然会被风给吹倒了？就在今天早上7点，在总统府前，由知名的钟表品牌举办的路跑活动，因为一阵强风吹过来，导致起跑点的活动看板整个是倒塌了。2名伤势严重的工人算是最严重的，因为他们的头部、肩部还有腿部都被压住了，还好紧急送往台大医院救治，已经没有大碍。翻开已经破掉的雨衣，露出手臂内侧大片伤口。同学加入路跑活动打工，没想到竟然发生意外。风有点吹得比较大，然后那个拱门就拉起来，被扯起来之后，我就直接被往上带这样。有人在喊，然后已经就来不及，就已经被扯起来了。事情发生的太快，同学来不及反应，回过神来，手臂和大腿多处已经擦伤。时间回到9月1号早上，一场由知名钟表品牌和路跑协会主办的第3届路跑活动，大约有13000人参加。清晨5点半在总统府前起跑，绕行仁爱路和金山南路后，早上7点跑者已经回到终点台北宾馆。忽然一阵强风吹过，起跑点高达4公尺高的看板，连同鹰架整个应声倒地。那风车的就倒了啦。鹰架倒塌，伤势最严重的2位工人头部、肩膀和腿部被压伤，紧急送往台大医院。那个帆布没打动，会不会觉得？而且这几天风雨都很大。对啊，就是可能没有考量那么多，刚好最近天气比较不稳定这样子。牌楼里面来讲，我们是2片式的，但中间就没有去给它戳那个洞，没有想到说风会那么大，突然间一阵风过来这个样子。那这个牌楼我们也都经过一些政管单位的一个核准。主办单位没有料到风势会增强，导致意外发生，只能提醒民众参与户外活动还是要注意天气变化。民视新闻刘芳慈、郭文海台北报道。